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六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到长安 4S 店，然后有点事儿。具体是啥事儿呢？因为我本人于2020年12月22号，在这个长安 4S 店购买了一辆新车，然后截止到今天2022年12月18日，还不到1年的时间，它这个车就出现了问题。问题就在于给油后松油的那一瞬间，车会出现咯噔咯噔的声音。然后当时去找过这个修车厂的师傅，修车厂的师傅听完声音给出的结论是这个双质量飞龙出现了问题。然后当时我们找到了 4S 店的人，然后他们的客户经理，然后又解释了一遍，说不是双质量飞龙的问题，而是车起步时惯性所造成的。然后因为不准确嘛，他们双方答案都不一致，然后我就到大众 4S 店的售后让他们师傅看了一下，结果他们师傅给出的结论就是双质量飞龙有问题。然后今天呢，咱们就是过来到长安 4S 店的售后，让他们的售后师傅相对来说专业的，让他们过来看一下具体这个问题出在哪。因为是新车，要不到1年出现这样的问题，我想放在水新年、土新年都不太多过。然后咱们现在就让长安 4S 店的售后来处理一下这个事，看一下他们是怎样解决的。然后现在呢，咱们这边已经把这个车开到他们的售后停在这了，然后他们的售后师傅就去吃饭了，说是吃完饭过来给咱们看一下，然后看完之后看一下他们怎么处理这个事情。现在呢，咱们 4S 店的售后师傅过来试车，正在试车，最终看一下什么情况。现在售后师傅呢正在看这个问题出在哪，然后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先到这儿。